这个也是上网去找的哦。上网去看的吗？为什么？你在照它折啊，你把它放到网络上。就把它放到网络上。对啊。笑死我！电视上的那个查到的影片都是在那边找到的。对啊，然后下次你就打朱柏翰，就会出现这个影片。才不要了！我绝对不会。可是那我自己打也知道。对啊。可是你会写名字哦。对啊，可以吗？我可以写名字啊。朱柏翰。我要经过你的同意啊，我才可以写名字上去。叫我们哥哥把它放上去。像那个叫什么？忘记了。像那个什么？他影片上的那几个，他接受人家的同意才能。这个可以放在哪边？好了，来把它拿在手上，这样子照一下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这就是朱柏翰折的纸飞机哦。朱柏翰还会折好多飞机哦，还有飞镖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哦，这一台哦，全部都是朱柏翰折的。这一台也是朱柏翰折的。哇，好厉害哦！